大家好，我是繁星主播喵喵，今天帮大家介绍一个新的音效卡——电音歌吧。它有电音的功能，还可以变声哦。然后重点是它还可以用在手机上。现在为大家示范一下张惠妹的歌。手掌湿热有点粗糙，下巴的上像狗人的问号。当被他拥抱是什么情调？双手环绕，舍不舍得睡觉？谁的唇能变成我的安稳？能清楚感觉到他的体温，准不准一整天不出门睡觉，胡闹拥抱他的